随便的去切一下牌。好，首先我们先看一下第二副牌，哎，它是一个清一色，对吧？这个牌已经是不小的牌。好，再打开看一下我，对吧？我比它更大，哎，这就是传说中的冤家双控。好，喜欢这个手法，右下角帮我长按3秒，点赞助力。下面我教大家怎么玩这魔术。哎，下面讲解一下冤家双控。首先，我们找到3张自己认为还可以的牌，把它放在整副牌的最上面，然后再给对方找出3张牌。哎，我们在洗牌拨牌的时候，这样完全都是可以看。